张雅芝出生于1954年，64岁的她一直活跃在娱乐前线，最近一段时间更是迷上机场秀、造型秀、秀恩爱，而且赵雅芝的机场照都拍得相当专业。3月14日，赵雅芝现身北京机场，布朗女神身穿黑色上衣，内搭白色高领衫，搭配破洞牛仔裤、银色高跟鞋，造型简单又不失优雅，墨镜遮面的她永远是腥味十足，脸上笑容也是一如既往的随和，不过这体态秒杀身边姑娘。随后赵雅芝工作室发布一组赵雅芝机场美照并配文，2018-03-15杭州飞北京，机场应是由内而外的自信与随性，简简单单却更添一份独特的率真。照片中女神故意把衣服领子扒到一边的肩膀，简单时髦又靓丽，走路的样子也是满满的 T 台范儿。她的优雅真的是没几位明星能比得起的，都说岁月催人老，但是在赵雅芝身上竟然丝毫没有体现，看来我们女神真的是保养有道呢。